我一发炎就一吞咽就很痛。我刚刚在吃饭，一直在吃。谢我谢洗完你的澡了酒哟，票。没吃，我昨天都没有吃。黑屏吗？那你出去一下再回来。哎，这酒店有 WiFi 吗？有啊，连一下。我先退出去连个 WiFi 啊。现在还黑屏吗？我有在忌口啊，我每天都吃食堂哎，我也在吃食堂，每天都吃，我怎也么样？每天吃食堂。涂口红了，每天都在吃我也每天吃食堂。食堂，不是省钱，是因为我是这两省天钱，刮大风，我是省钱。我是没钱，这样行吗？因为谢刮大谢。风，好吃吗？食堂？好吃的呀，食堂就像食堂没就，钱人只能说好吃，食谢堂就谢。像盲盒吧，每天原来是这个意思，每天都在猜，都希望是什么菜，然后不是，谢谢亏了500块的一票。旁边是倩楠，哇，好亲切，哇哇，亲切，谢谢。看出来我喜欢什么？就是像盲盒一样，每天不知道这菜是什么菜。我每天都很认真喝吃点食水堂，吧，好呀。而且我12点会去吃食堂的那种。谢谢陆十二的一票。今天好黑帮大佬呀！你见过哪个黑帮不大是我佬？嘶喊，是段奕宏。但是我一直在嘶哈嘶。谢谢，你见过哪个黑帮大佬出去见人都不化妆的呀？越来越懒了，我现在越来越懒了。我以前直播还化妆呢，我现在越来越懒了。我可以这样子，谢谢，这样你就可以食堂其实真的不像错，是有有时腮候红。是真的不错的，就是有时候犹豫一下，但是真的还是不谢错。谢。而且我是会帮别人打饭的那种，是那种优秀好室友。今天来，抱歉你掉，好。哎呦，感冒还没好。搞到我的肩上。不错吧？是不是有点气色了？对啊，我平时如果出去不化妆的话，但是又想自己看起来稍微好看一点，就涂个口红，然后在自己脸颊上拍一点点口红，就会稍微气色好散落发大水影响到我没有？你这就没有看我的口袋房间吧？没有影响到我，因为发大水没有发到我们那层。涂口红了。怎么啦？你第二次撞到了！我的天呐，所以你当你长得高的话，你一定要眼神好。我被夸长得高了，好开心啊！我的眼睫毛和眉毛嘞？没有眼睫毛和眉毛。我撞到了灯，我这边有个灯，每天都要被撞，我就被撞2次头，真的很痛。没有眼睫毛和眉毛。你们说，你我们的眉说，毛不是纹，但我眉毛越来越淡了，谢谢。你们说麻辣烫，我眉毛越来越淡没了，有任何麻辣，因为我一那直叫什洗么脸呀？的时候就很暴力。这个跟灯也不矮，挺高的范儿。反正我撞不到。你哈哈哈哈。谢谢检查有敏度的一票。谁说我是妩媚大师？
我待会儿给你化全妆来。有病啊！气死我！是这个灯光开的，我没有眉毛。今天发生在一个骑士的酒票。是这个灯光显得我没有眉毛。哎呀，怎么办？你有眉毛啊？但是这个灯光就显得我没有眉毛。我平时在房间直播，眉毛可浓了。我可是花钱的眉毛，怎么能这样说呢？谢谢。我是九点，九点上班。我刚洗完澡，头发也洗了，刚刚才干。希望有直播，我也希望有直播。我还种过眉毛，种不起，种不起，我是纹的，谢谢，种不起眉毛，我连发际线都种不起，我还种眉毛呢。今天好帅，宝贝好奶，到底是帅还是奶？九遍啊，谢谢你。把旁边是，他让我把旁边是陈倩楠写在脑门上，谢谢。旁边是陈倩楠，不，旁边是陈倩楠。谢谢。不宰在丈母娘那儿。我真的也非常爱吃。谢谢。非常爱喝水，我吃饭的时候是喝一杯热水的那种，而且我计量，就是大家很少喝冰的东西，就很少喝。我吃了很多了，吃饱了。爱喝热水，我真的很爱喝热水，而且我房间有那种。还有热饮水机，我也爱喝冰饮，但是我的胃口不太行。我的房间也有饮水机，我天天拿它喝冰的。这样。我觉得吃完这个饭，然后喝一口热水，很爽快，可能我爱喝汤吧。为什么肩膀上有很多线呀？我衣服穿反了，我衣服真穿反了，还蛮洋气的。我以为这是你独立设计，因为我经常在这儿。你看，我说在这儿翻不到那个，原来在这儿，真穿反了。你不承认，就说你是全新的洋气。啊，没办法。你解封了是什么意思？没办法。你解封了是什么意思？不尴尬。这有什么尴尬的，这衣服就是这样子的，我们贫苦人民穿的衣服就是线头多，怎么了？疫情解封夸夸你。还是大号解封。你最近干了什么坏事吧？17岁每天带着保温杯只喝白露水正常吗？正常啊。今天三哥生日我知道，我昨天祝他生日快乐了，然后我说我们8月1号结束，我们去吃海底捞吧，我说我请客，我说怎么了，你怕我穷吗？他说是的。我那一刻，你知道，我那一刻又有点感动，又有点心酸，又有点丢人，百感交集。谢谢 PC 的99票。我有钱，我特意留了请他们吃海底捞。防护，好不好？乖乖的，没关系，以后还是能见到很多人。明天你们不会看，你们会看到酷啊，我就是，只不过我不会穿那个衣服。我为啥留着？因为大家因为我的生日工也很辛苦呀，谢谢。然后我就说要请大家去吃饭，然后，但是我生日工结束那天，大家就是很晚了，然后大家就说让我必须要先睡觉，然后就没有跟我去吃饭。然后曾过生日那天又想跟大家在一起吃饭，然后又遇上台风就不能跟大家一起吃饭，所以就只能等8月1号结束，然后瑞瑞怕我穷，说一起请大
快点吃饭。我就说好啊好啊。就同学太突然了。谢谢。你怎么建议？默契少男穷。迪士尼住两天两夜什么意思？对啊，我可是以后会赚大钱的人。现在让他跟我一起请大家吃饭，以后我一个人请大家吃饭。大家不要难过，没事的，以后会见面的，没事的。有一个游戏我们完全没有碰过，因为要有那个内测的号。他请过了，就是那个、有一次就是他请的。撸啊撸 M， 也没有人有这个什么呀？也没有人有这个安卓手机，目前身边。谢谢。我是觉得我过生日大家很辛苦嘛，而且我觉得同学后尽量不要回去，十几号就有公演，谢谢不糖岛的大米的酒票。打几天游戏？我们打几天？打到一号，对不对？从明天开始打到一号。打到一号，然后三十一号慈善公演，那三十一号中间的就是，三首歌会给乐乐跳。三首歌。就是 Uncle 的歌。我们不是只学了两首歌吗？什么？我是公演。哦哦哦！吓死我了！吓死我了！我以为我落掉了什么歌呢。就中间的。CJ 哪天有歌舞啊？每天都有，是吧？是，每天上午也有，下午也有。不是啊，不是跳啊，我只是中间的三首歌会给乐乐，就是，穿蓝色衣服的那几首。I saw me， 八百年没听到这个。对啊，就八百年那个文艺复兴。银子道，哎呦，怎么会在刷银子道？银子道 ，Viver Viver， 对，表情地图，因为就是，因为他说谢谢，下一次我可以大家直播看一看他们的新公演怎么样。就是正好分我三首，我想的是，没有，我答应了我会做 reaction， 但是最近太忙了就一直没做，下一次直播做吧。我其他的做了个 action， 因此 dog， river river， 很开心的。好，我去拿我手机。没电了。我现在最想跳的是螺丝秘密。我现在最想跳的是因此 dog。这二场之后就能跳了吧 ？River River， 耶！这可是很洗脑，满脑子。对呀，好想跳。现在不看，现在我们要玩游戏。鼻子有点堵，我鼻子堵吗？鼻子不堵吧？有点，有点，有鼻涕。好想看 S 队的，等着吧，啥啥都没有呢，现在还。废话了。谢谢。什么风格？你这不是为难我吗？现在什么都没有，你问我什么风格？我给你编造一个风格出来。我好像喝到 Rose， 没有吧？有吗？好羡慕。不要男人。没有，我问了。有人想跟我换一元的界限。哎，你们很矛盾。你们一边对着这么可爱的我，一边喊哥哥哥哥，一边不要男人不要男人。那到底要不要哥哥啊？要不要学成哥哥？哥哥也是你们喊的，哎，怎么回事？还好，我对《一言既定》这首歌就还好。
等一下，我这手机出问题了，要充电，再充一会儿电，然后再开机啊。哥哥也是你们喊的，说不要男人也是你们说的。哥哥不是男人。哥哥快雌雄同体了。我也想去打塞尔达。谢谢。那31号不一定有人想跟我换了。P Y 录音。今天几号了一下？明天就30了。我问问他想不想换了。好，我会把各位的意见，如果到时候我们做新公演，然后如果把我们叫去说什么了，我会把各位的意见传达给大家的啊，好不好？谢谢老王子的99票，100票，没关系，我争取下，我也就去问他，一首歌学得很快了，我现在学，我学老慢。我现在学我也比原来慢，我觉得以前好快，以前迅速瞬间。你知道我跟严明君两人这一次不是新搞的节目吗？我俩在那儿疯狂，怎么弄都记不住。谁啊？我跟严明君。严明君。我们俩以前搞节目就是一个晚上，嗯，边动作带记动作，一下就记住了。嗯。上楼。就是现在记不住动作呀，我们。会有时候突然那样子吗？突然断片。我在台上经常会突然断片。我会突然断片。嗯。但是我断片之后就开始疯狂 freestyle， 只要我的脸上表情够自信，没有人能说我错。没有人发现自己 freestyle。嗯。只要我骗过自己，这个地方就是这么设定的，大家一定也会相信的。对，先问问能不能录音吧。很多时候，如果跳错了，就是我的表情，就是如果那一刻在台上受到了良心的谴责，我就会。对。我就会这样的，然后大家知道我跳错了。但如果我这个时候特别不要脸的话，跳错了，我就是对，我就越嘚瑟，我就越拽，本来是80%的拽度就可以了，但是我要跳错，我就200%的拽。啊，张老师同学已经通过了，就特别特别拽，拽过的话就不能过了。越拽，说明我就越压抑心里的那种心虚。旁边是陈倩楠，我真的要打在我的额头上。旁边是陈倩楠，我是陈倩楠。谢谢。你们真的觉得小海星真的很可爱？我房间有男人，他虽然叫陈倩楠，但是他是女人。要说那个男吧，我那个男，还是就是那个男，我揍他！你揍他！我揍他！我揍！刚刚是什么 ID 谁？出来！有人要揍你！这就是泡玛特给的盲盒 ，emo， 冲了他，因为他说的是男人，如果是和尚我就忍了。学员在哪里？学员在外面。学员在酒店。这个是巨大版，很可爱。总选会推迟吗？好问题，我帮你问一下我们公司的老总。
老板，我们工签会推迟吗？哎，这个邓玉泉呢？今天很不错嘛，加油加油啊！我们工签会推迟吗？有人问。应该不会吧？我们是吧？什么推迟这些都不会推迟的。哦，是吗？对啊。好的。那财富密码。他说他不知道。演双簧，最爱这就是双簧。居然是翻盖手机，对哦，还这种翻盖手机。你们见过滑盖手机吗？就是可以啊，我觉得就是那个。等它充多一点点，我再打开我的游戏。去摘念。今天还有人跟我说周周也想就是步入我这个道行。让我去劝一劝，不让我去劝一劝，只能再更加深，不能让我劝，这样自己就能让拉回去。刚好中心太臭，我们那块，我们那一条还好，我们那一条没有被淹。我让阿姨去劝。我可以收徒，对，我可以收徒。好喜欢吃牛肉哎！孩子已经很久没吃过外卖了。谢谢 YK 的就是九票，我有木鱼啊，我有木鱼儿。不，我才不会说叫别人，让别人录，只有别人真的有这个意愿的时候，我才会去跟他聊一聊心得，要不然我才不会就是，因为我觉得大家都还年轻，大家都应该勇敢去闯一闯。对，我也在找个机会。对，我也在找个机会，就是我觉得目前自己可能还没有遇到一个可以让我步入红尘的人吧。还俗，步入红尘的人。我跟我粉丝说我当和尚当很久了。谢谢。可是和尚就是男的呀。那我是尼姑。尼姑庵的。我就之前去参加选秀的时候，我那边的总导演就说你们四八莫不是尼姑庵吧？因为我们那阵要跟就是男就是那个来着，跟那个学长他们合作，你们莫不是从尼姑庵出来的吧？我说我们是。他说你们每个人跟别人合作都像是兄弟。谢谢。就每个人都很像兄弟。你可以用你单身一天求陈亚楠还俗。那不行。那我想问你，你就是，现在我对世俗没有欲望，知道吧？你得勾起我的兴趣。你这话好奇怪。就是意思是说，人还是很喜欢吃斋念佛。谢谢天津高傲的一题。我单身，谢谢。什么？单身了23年，换谁来还俗一天？陈楠可以不还俗，陈楠粉丝不能单身。不谢谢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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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考虑一下。还有一盘子呢。还俗的好处有什么呢？你们给我讲一讲。这都是我吃的、啊、你吃肉而跟他没关系，你没有机会啊。你们是酒肉穿肠过佛祖心中留。对咱们不能喝酒哦。老实实，谢谢。校服前几天刚分手，别还俗了，我和你快出家吧。哎，我有新徒弟了。我可是。你以后就是我的徒弟。我可是湖南人。你以后就是我的徒弟，给你起个名字，你叫。
小鹿子。谢谢。你把心脏护理。谢谢大家。小鹿子怎么样？小鹿子狗屁。他们家兔子肉也很好吃。明天吃他们家兔子肉吧。你还瘦腿呢，瘦。那给你起名叫小豆子。小豆子，不错吧？谢谢。前期都要起这种名字的，还有吗？师傅，你看我们大家都单身，那你叫小一。怎么可以出这么多？什么？你被绿了？兔子好吃。那你叫小绿。是人吗？就是。好，还有什么？还有人吗？你这个 ID， 那你叫小四，小四。你自己打个喷嚏。你这个甜茶圆不吃了，那你叫小饼。你这个叫。我吃了饭饭。那个按这个规律，你叫小包，你叫香芋，小包，你叫小奶。你叫那个八级叫小鸡。最近怎么老不化妆直播呀？那你叫大概是你弹太快了，慢慢来。大概是自信到了一定境界了吧？你叫丸子碎冰。因为我每次精心打扮之后出现在大家面前，大家都会说。蓝色碎冰刚分手，那你就不是当我素颜在大家面前的时候，大家会说，哇，素颜好好看，哇，不化妆比化妆好看。那我为什么？哦，打扮的意义在哪？哥哥我呢？女为悦己者容，悦己者颜。你为何容？你叫。那我容的意义在哪？小钟，多好啊，金小钟。是啊，擦擦嘴，给我。你甜蜜中了，甜蜜中了不能当我徒弟，我只能祝福你们，可以祝福你们。不败是想，不败是不想得小花容虐小拐，不错吧？有种元气粉丝的感觉。女为悦己者容，悦己者问，悦己者言，你不如不容。步入这个。就是想转眼就把我的口红丢下来，远离这个丢掉你们，或者是就是砸到你们的头上，乖乖的，你知道吧？后一期这个吃斋念佛的才能就加入我这个，你给人篡改粉籍，我只是这个就是说就很像而已。师傅已经准备上山了，你上哪个山呢？我先看看一下，看你会对暗号吧，请你对暗号，你要上山前要对暗号。旁边是，我是陈建南。谢谢。等你给我钓完那天就上山。师傅能不能帮我算算什么时候上山？不好意思，就是我学的这个只能学这个辟谷，只能就是了解这个辟谷。等一下，我这个手机充电太难了。辟谷修仙。可能得充个半小时。就只是闭谷修仙。待我到11点的时候，我要去翻个牌。没有办法给你们算。所以。我只会。你要断。我只会叫你们步入我这个。你倒是提醒我。这道士的活儿不是和尚的。那我叫道和。开玩笑，一会儿他们冲了我，就不信这个了。我想想啊。其实吧，在酒店住一定要穿。我们和尚也有，就是这些心法。一定要
有穿他们的浴袍。谢谢。你选关注系的光头就是我的粉丝，让光头就会变强，一拳超人。我的法号叫。为什么？因为平时在家里面不会穿浴袍。我叫 My English name。忍耐是吗？忍耐不错，忍耐可以。哎，忍耐真不错。就有一种哎，出来开房的感觉了吧？出来住酒店的。法号忍耐，是不是？什么住酒店的感觉？哎呀，你们不要在这乱打问号好不好啊？你是冷了吗？你把空调关了吗？没有，我觉得你住酒店就应该穿成这样子。忍耐可以。就有一点贵妇的感觉。忍耐可以。开房不就是开房吗？我就是在这开了个房，怎么了？是你们要思维发散，还要在说人奇怪。就忍耐。人类大师，小奈子，小奈子，开房怎么了？我就是来酒店，我开了一间房呀。奈什，怎么了吗？怎么了吗？什奈听起来很有。对啊，你们不要这样子，你们纯洁一点，气得我真的是。法号无奈。不行，无奈我。你们知道鲁迅先生是鲁迅先生说的吗？什么呀？看到胳膊就想到自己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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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什么？就是看到胳膊就想到。哦。就这种话。是很过分的那种吗？就是说人，就是说，就是说，就是说心里龌龊的人，看到人家的胳膊就想到。想到了他的。鲁。哎，就是那种看到了胳膊就想到了，对，想到了，我知道，我只是想问有其他词语代替一下。那说明他想象力丰富、啊。这不是鲁迅说的吗？鲁迅说的是不干了。好像是鲁迅说的吧。就是鲁迅说的，我们上学的时候学了。你们心里。啊，算怎么可能？我刚刚，元代法师再好好的去细想，就很多事情。参透一下人生的奥秘，是你们怪，不是我怪。可能大家不太了解我这个层次。对，你们心里奇怪，你们心里老想着奇怪的事，然后就听人家说什么就。本来就是啊，我很有文化的，以为我瞎掰的吗？难道？其实，这么穿热吗？这么穿很热。心有戏心吗？我看完段奕璇觉得挺有信心的。气死我！我不是着急，我是生气，我是觉得我的粉丝吧，就完全不开心了。就是咱们。那我就去。漫漫人海。你玩吗？我玩。你玩什么？我们几个人一起玩吗？我玩上官婉儿。什么？你玩上官婉儿？你玩上官婉儿？真的？我想问一下，你买上官婉儿的时候，是不是因为你觉得她漂亮？上官婉儿还要买啊？对啊。要买吗？要买啊。啊，真的？我不知道。就是你当时买这个皮肤的时候。哎、要买吗？要花钱、啊。对。你买这个皮肤的时候。不是，就选就好了吗？谢谢。啊，永久的要买。那我没买。我觉得你好厉害。真的。因为我也买过上官婉儿，因为我觉得她好看。我也买过上官婉儿，当时我也是觉得这个人真好看，我就去买，买了之后发现自己一塌糊涂。
我就感觉他所有的技能都是冲过去之后放完之后会跑。你不是，我跟你说他的技能你是就是很难的，你要三二一，你要这样子一二加三，然后三二加一这样子。对啊，他飞来啪啪啪没了，赶快跑。你边打边跑，他可以边打边跑，但是啪啪啪就结束了。我就只感觉像在玩在上面哗哗哗就没了。真的，我看人家游戏，谢谢，我看人家游戏 UP 主讲过这个人物。我也是，我经常会看看完会自己玩这两个样子。我还知道他是白色的衣服。我也知道他扎高马尾呢。对吧？我也知道。什么？谢谢。我玩啥英雄？我觉得玩这个游戏吧，主要是让自己开心，不让自己心情。我以前玩狼人杀的时候，我也是看了很多人讲解狼人杀，我就觉得自己很厉害。我就玩一个玩辅助好了。至少理论我都知道。玩个辅助好了。玩个辅助。你像我们学数学的时候，也就是做两道，看人家讲两道题目这一类型的题，我就都会了。我刚刚只是说对这个角色，我觉得很多人都这样子的，就比如有些人玩那个刺客，就是不太行。谢谢。那我呢，我就会想肚子一直在叫。嗯，我吃了那么多，肚子还一直在叫，为什么？谢谢。我觉得那个挺好用的，是很饱。它叫啥？刚讲了，我刚刚只是想说，我跟我的粉丝们，就是在漫漫人海里面相识这一场，我希望我能够对大家有正面的影响。就是当我觉得大家有奇奇怪怪的思想的时候，说实话，我在玩，我可以把你们纠正过来，你知道吧？王者荣耀。所以我不是着急，我是生气。是真的。我是恨铁不成钢啊。我是看着我的粉丝们要误入歧途了，懂吧？真的很考操作，还有意识。OK， 茫茫人海。我觉得意识比较重要。茫茫人海。最近懂吧？在打微信区，人很快乐，我也打微信区。没有啊。爱与正义皮肤有点过分。在阵图上。我还好，我是最近有在练辅助，因为我是觉得想玩一个，就是想玩一个就是，最近正好在玩辅助，所以觉得辅助还可以。在阵图上的就继续走着阵图上的路，不在阵图上的就趁早走回阵图路，在那个阵图歪图的那个边边上的那个，我就拽你一把，你就回到阵图上，有想起的人。偶像就是干这个事儿。辅助比较贴近和和尚的身份吗？那天我想给王者改 ID， 出门六双鞋，结果有人阴阳我。那是我五六年前的事情了，还阴阳我，猴子出六双鞋。以前是真的不会玩，也没有铭文，什么都没有。我没有带我玩，我举报。他说要带我玩，其实他很不想跟我玩，肯定很不想跟我玩。但是你知道，谢谢。你知道最难过的是，就算你知道人家不想跟你玩，你没办法怪人家。而且我也跟你们说过很多次，因为是个人就不想跟你玩。我一上手玩的是，就是玩的打野，一般人玩的好吗？玩不好吧，我一下玩打野给我打懵了。对啊，我玩的能怎么办呢？杀人鱼，还记得你打守望了啊？那是我第一次打守望，我就第一次打守望。一上手就已经口红掉了，不想补了，因为我的月季就问你不如不如，那我连口红也不能补。袁奇玩的，袁奇曾经就是一直让我下王者。我虽然很差，但是我的队友都很强。他说朋友就是应该一起玩游戏。然后我为了这段友情，18-2我下了一个王者，我0-7-0-7-4，是他吵着很多次之后，
我下了一个王者。你知道我是干嘛？我为了这段友情。对面真差呀。然后跟我玩了一局之后，他再也没有吵过要跟我玩王者了。不过他队友都很开心啊。我一开始说我不会玩王者，他说没事可以学呀，这个学起来很快的，大家都一开始不会玩的。但是玩了一局之后，对啊，然后我就说，我说我想玩这个游戏，不会的，不会，我想把这个游戏卸载了。他没有阻止我，他没有再说那种哎呀别说这种话，没有说这种话。他也再也没有拿我们的友情威胁过我，让我玩王者荣耀这种话。我刚刚来上海的时候，就那时候要因为选秀的时候要每天就是排练嘛，然后那阵儿我跟我身边的人就老哥啊，还有他们特别喜欢玩王者荣耀，而且当时 N 队好像出了名的爱玩王者荣耀，就以王者荣耀会友这种感觉。然后当时呢，就他们很多人就拉着我，陈一楠在原一起房间就说来，我们玩王者荣耀，我说不玩，我不玩。他们说玩啊玩王者荣耀，我说不玩，我真的不玩。他们就说你为什么不玩？我说王者荣耀本来咱俩能当朋友的，玩了把王者荣耀，然后不联系了。他们说你说的对，就是赵又就死说你跟我玩吧，我肯定不骂你，真的不骂你，但是真的没骂我。他肯定忍了很久。他是真的没骂我。他肯定忍了很辛苦。他是真的没骂我，以后也没有就很少叫我玩。没有没有，但是他们玩的真的不错，也没有不跟我玩。我跟你说，我说实话。跟老哥打王者荣耀，他是真的不骂人。你知道骂人的是谁吗？张啸颖。张啸颖每次都拿我5年前的事儿，只要我说来玩王者荣耀，他们就会说就你啊，1.9的猴子，就开始。1.9的猴子什么意思啊？他们就说这个操作1.9。1.9什么意思？1.9就是1.9的操作。什么意思？就是分数。哦。对。这个还打分。然后我就觉得我好不容易练完了王者荣耀。就是我最近又练了凯，我就凯玩的很好，我自己私底下玩真的很好，一直在赢，人头拿还不错 MVP。 然后那天就想着张莹我们来玩王者荣耀吧，然后张莹就说就你那来吧。然后玩完之后那天发挥很差，不知道为什么发挥很差啊，就是3.9的凯还是几的3.几的凯，然后我就心情很差，然后他又开始跟到处跟别人说什么我应该打吧，我去年打了王者荣耀我打了多少分来着，你们有没有粉丝帮我记得？我去年打了多少分来着？然后至于你知道吗？这个游戏让我没有优越。4点多看了。我连在王者荣耀都变成和尚了。但是我没想到。2.7，那2.7比1.9强。然后那天我就跟他说：“张莹，我们来玩王者荣耀。”他说：“你打什么？”我说：“我打蔡文姬。”他说：“你打蔡文姬。”我说：“我蔡文姬打不错，我蔡文姬 MVP。”好几句，他说我可以把这个先打一个辅助，你拿 MVP 你不丢人是吗？我说，你说你没有把你的射手扶起来啊，你自己拿 MVP 呀，我还有3点多的分呀，因为我射手扶不起来，我只能自强。当前网络不可以用呀，我连一个，那个，哎，他就是想说我，对吧？那我射手很差，那我是不是得？虽然他的伤害不高。我现在啥段位？我也不知道呀。为什么？因为蔡文姬只要这样就好了。哎，我来救你，我来救你，我厉害吧？我救到你了，还厉害吧？你知道吗？一般如果我们公司的那个老师问我你会什么，你会什么的时候，不要。很不错。神七到底有啥？哼，我还登顶呢。我也登顶。我们都是登顶，我就有一起玩，我肯定就是会出人意外。这个在检查。他们说只有渣男才会被炸死。我是女的。什么？曾一璇人机局。什么叫人机局啊？人机局吗？怎么可能？你人机局？不可能。吃鸡可以。哎，我怎么做到就是在 B 站上直播游戏的，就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游戏界面那种，就不在 B 站直播。我知道有什么是可以点的，就你点 B 站上直播，点 B 站直播然后就能就连接到手机上。
不是手机，电脑。是吗？嗯。用电脑就可以了。要跟公司报备，要跟公司报备。嗯，有软件，他直播打游戏。你玩 QQ 飞车不？玩，真是没玩过，但是我觉得应该很简单。哦，嗯，对吧？简单。所以我觉得这个不需要练，有自信。记住这句话。我觉得游戏很简单，我觉得游戏很简单，我觉得游戏。我觉得游戏是挺简单的，我上手很快。QQ 飞车真的很简单，小时候玩吗？对吧？小时候他们在玩 QQ 飞车的时候玩 QQ 炫舞。我玩跑跑卡丁车。我跟你说，我玩 QQ 炫舞的时候很看不起那些玩 QQ 飞车的。QQ 炫舞的时候看不起 QQ 飞车。嗯。我们玩跑跑卡丁车的时候都看不起。因为我觉得他们 QQ 飞车很简单，我们 QQ 炫舞可难了、啊。我们还要考节奏感。我知道一定要有那种感觉。嗯。好、嗯，真的。然后节奏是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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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时一边写作业一边唱跑跑卡丁车的抒情版 BGM， 一边写作业一边在旁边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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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再也玩不了跑跑卡丁车，就唱了一个。好吃。哎，好凶啊！韩亮也好凶啊，就是那种真的很凶。他们好凶。哎、嗯，很好吃。我不要这种口味。我希望明天不会有我的粉丝。到半的时候可以告诉你一下嘛，因为你这边看不到时间。你怕大碰吗？我没有玩过怕大碰，但是真的很好玩嘛。因为我之前有问过你的 ID 是不是一个游戏，然后是真的一个游戏，然后就觉得应该是很好玩游戏。但我听这名字怕大碰的话，应该是那种对对碰，是不是？那为什么你们？那明天没有人来吗？你们后天来？明天没有人来？游戏在哪里可以玩？明天断续没有粉丝来。迷失岛也是游戏，你们玩过小小梦魇吗？好想玩小小梦魇啊！嗯，断线不受欢迎了。云通关过。我还想见你们一下。为什么出不了门？明天啥日子？算了，明天没有段璇粉了，段璇明天不化妆了。小小梦魇，对。你问月季整容，月季者都不来。这个阴影。女容什么容啊？挣钱游戏，我很少玩挣钱游戏。但是我喜欢玩那种游戏，可以。对对。我的世界我玩啊，我是因为我的世界建了一个建出来的一个建筑，建筑可好玩。我还有个小姐姐，我还在化妆。今天让她看到了我素颜。啊，我喜欢我的世界。明天要惊艳她一把。那是我在上学的时候了。宋森，我记得宋森和那个塞尔达是一起。收到了，然后当时我就咋了，呛到了，一起收到了，然后当时就是想一起玩，但是发现这两个的按键是冲突的，然后就一起玩下来。好，我知道25了。不行，
会这么随便。哎，最近反正在 CG 都会有活动，大概到1号，希望能收到 PP 后复制 PP 的礼物。小黑的水包，来一杯吧。白的，我不喝白的，我只喝红的。干杯 ，Cheers。那个东西买出去是划算吗？划算，应该是划算的吧，因为我觉得，看你自己喜欢不喜欢吧。我觉得还是蛮有创造力的一个游戏，但我觉得为了塞尔达出来，你去买 Switch 是划算的。看你自己吧。我看《吸血鬼日记》里面他们喝酒都是这样子的。你看的是《吸血鬼日记》？嗯，《暮光之城》我也看。嗯，都看。你看初代，我没看初代吸血鬼，但是我知道他们的故事，因为他是吸血鬼日记分出去的嘛。我知道，看这些东西的时候可以想到剧情，用到舞蹈里。我经常这样。是。我看很多那种东西都是为了摄取知识到脑子里。还有1分钟。那是这样的，对吧？因为我看段奕宏有个动作，确实有一些有点舞台剧的东西。啊，那个吸血鬼日记里面的 Diamond 就是这么难的，就那个大帅哥，那个哥哥，对，我喜欢那个哥哥。那个坏蛋，我衣服穿反了，我衣服没穿反，这衣服很便宜，所以它的性能。来了，好的，你看小鹿子来了，我的第一任弟弟、啊。而且他们小鹿子还小一，好喜欢喝那个什么，他们好喜欢喝 whisky 是吗？小 B， 没多少人来杯 whisky， 就这样子。那个啊，小这个。什么？他们一般不喝这种香槟或者之类的。小谢谢。小绿，站哥哥和女主。我谁都不站，我觉得他们的感情太乱了。因为小绿那个我只是关注了菲律宾，太乱了。我没有看到你 ID 哪个小绿啊？一般，弟弟和这个人谈过恋爱之后，小他，再分手，哥哥也不该跟这个女的再谈恋爱吧？啊，十票。对吧？谢谢你，谢谢。安晚安，明天 CG 见。谢谢83，哎呀，小鸡在99票。然后呢？你知道谁叫小鸡吗？你自己的闺蜜跟这个男的，之前那么多爱恨情仇。明天见。反正 Stephen 跟 Caroline 在一起之后，我就彻底不看这部剧了，我三观没了。帅，是美女，是美女。真的。帅气美女。晚安，小豆子。我接受不了。小豆子，你知道你这个名字有多有名吗？因为，你看过《霸王别姬》吧？《霸王别姬》不？哈哈哈哈哈！你干嘛呀？你要不这样还没关系。拜拜，晚安。干杯。那个还在更新，三个不能接受就会弃剧。对啊，我一开始都是。因为女主很好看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就，而且我对吸血鬼题材很感兴趣，就是我看不了那种很血腥的画面。我刚看的时候，我还天天做噩梦来着。但是就这，我都强打点精神看下去了。但是自从 Stephen 跟那个 Caroline 在一起之后，我彻底弃剧了。我彻底弃剧了，看不下去了，真的看不下去了，而且。我其实很站 Catherine 和 Damon 和 Stephen 这层关系，不是很带感吗？好，超带感。Catherine 只爱过 Stephen 一个人，他是全天下最大的坏蛋，但是他只爱过 Stephen
这一个人，这一只鬼。但是我们 Damon 就一直被他欺骗，以为他爱的是自己。就这种人，就是他爱他，他不爱他，他不爱他，他不爱他，就那种我爱他，但我跟你说我爱你，但其实我是骗你的。但是我就傻傻以为，哦，你爱我，所以我爱你。然后那种就我不爱你，就这种，就是。我不喜欢渣男，我可能喜欢渣女吧。然后我觉得 Catherine 就是，她是全天下最大的坏蛋，但是她心里有一个软肋，就是 Stephen， 就是这种感觉让我觉得，就是，你们懂吧？就是我全天下最大的坏蛋，就是我可以利用全天下所有的人，但是我有一个软肋。我不是渣女，而且他对感情很专一，他才不是渣女呢，他对感情很专一的，他最多算是坏蛋，他对感情很专一的，但是他从来都没有爱过那个 Damon， 他就是在利用着他，他一开始就很明确他在利用他，他这不叫渣女，真正的渣女是 Anina 那种，先爱他，爱完转身又爱他，爱完转身又爱他，这样爱转身又爱他，这样转身又爱他，这才渣女好吧？这不是渣女，这是感情在他心里很容易。就感觉他心里，反正 I can't understand。说清楚，段玉璇不是这种人。对啊，我们在讨论《吸血鬼日记》。谢谢。喝的津津有味儿，他还有个 Matt 呢，而且他在哥哥和弟弟里面就是无缝衔接，对，I can't， 就是转眼。还有我们 Klaus 只爱 Caroline， 对吧？对，我喜欢长久专一的，像我们 Catherine 一样。你指一下，再来一遍。先用这个，再用这个，再用这个。好，就是洗面奶。这个， okay, 洗面奶。哎、okay, ，从左到右，包包。你们也要包包，包包，好了吧？反正我就接受不了，你们 ，OK， 三个，啵啵，不，四个了，还我一个，
等一下，有人给我发消息，我出去回一下啊。I'm coming back。 谁说我坏话？我这什么发色呀？我这是谢谢，我这是紫色加的雾霾蓝。Cheers。同样的这种剧还有《绯闻女孩》。绯闻女孩，我是那个布莱尔和丹在一起之后，我就再也没有看过了。接受不了。你爸妈说我素颜太好看了，谢谢你爸妈。破产姐妹好的一点是，她们两个虽然经常换男朋友，但是她们不互相那个啥，就不会说我跟你分手了之后，哎，你的男朋友分手了之后，我跟你男朋友在一起了，不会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这是 CP 洁癖吗？不是，不是，这怎么是 CP 洁癖啊？是因为我觉得，你就比如说丹一开始就是一副正人君子的样子，就是在他眼里他很看不起布奈尔那种感觉，那有种你别喜欢上人家，反正我不喜欢。结局我知道呀，结局他还是跟 Strida 结婚了呀，凭什么呀？为啥呀？全天下男人那么多，我不喜欢 Dan Humphrey。 因为他有一段，他写那个书的时候，他就把他们几个朋友坑得很惨，他坑得很惨完了之后，他就说，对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那会儿人虽然都说了我要跟你在一起之前，你这么想我，你这么写我，我就不会觉得什么，我都跟你在一起了你还这么写我。他说，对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不就是这样子的吗？开玩笑哦，在你眼里我是个坏蛋，你干嘛还要跟我在一起啊？开玩笑哦。
的时候不是人家一定要解释我不是坏蛋或者怎么样，我要跟你没有关系，我是不是我在你眼里是不是坏蛋跟我有个屁关系啊，我要去解释什么呀，对吧？谢谢。我就是觉得我们两个关系好，我重视你，我很重视你这份感情，不想你误会我，所以我才会跟你解释，我不是你认为的这种坏蛋，对吧？那你还你就开玩笑，而且还一边干着对我不好的事儿，一边，对啊，你不就是这样吗？我只是说说事实而已啊。什么事实啊？只是你自己以为的事实。有的人就是喜欢，哼，自己好会发散哦。自己以为，哎，这个事情是一个圆形，他只看到了一面，他就说，哎，那个东西是一个正方形，然后他就告诉全天下，这它就是个正方形。你去求证了吗？你有证据吗？这是正方形。啊，你自己说它是正方形就算了，你还告全天下是正方形。你考虑过圆形它的感受吗？你考虑过这个圆球体它的感受吗？啊？当你说它是正方形，所有人都以为它是正方形的时候，然后为它是正方形做了那么多事情，这个后果你承担吗？我真的很讨厌这种乱说话的人。是，带入了。司马三，干杯！本人因为很多乱说话，承受了太多太多太多。所以我真的很讨厌乱说话的人。打游戏啊，这还没有什么更新完呢。这肚子一直在这叫。没有关系，放完才再继续回来也行。我不饿呀，肚子也没有不舒服。反正我很不喜欢，我很不喜欢。而且讲老实话，您要是觉得我是个坏蛋，不是，您跟我是朋友。就比如说 Dan 和 Serena 那种，就是两个人情侣关系，我的天，你要是跟我假如就是正儿八经的普通朋友哦，您想跟我做朋友，您要对我有什么不理解的事儿，您来问我，我来给您解答啊，就是我给您就是解释啊，我也不想在我的朋友那里对我有什么误会有误会的东西。您要是觉得您不想要 figure it out， 你只想认为我是个坏蛋，您大不了不跟我玩了，您别一边觉得自己大赦天下，我跟坏蛋在一起玩，然后还要告诉全天下他是个坏蛋，然后说哦我就跟坏蛋一起玩，然后让我一边接受着，懂吧？所以我真的不能理解为什么最后孙尚会跟丹汉弗瑞在一起，还结婚，婚纱都扯了的。
我看剧真的很容易上头，因为我看东西都很仔细的，我会很带入。看《致命女人》第一部看得很爽，第二部没看。第一部很讨厌那个人，我很讨厌那个，我很讨厌那个，我很喜欢，忘记叫什么了，我很喜欢那个同性恋那个人和他的老婆的关系，但我觉得他这种行为也不好。就是那个呀，致命女人啊，对对对，刘雨霖那个，他叫什么？就是那男的说，就是他知道他在厕所里面看到他的老公跟一个男的接吻，然后完了之后他回来了，然后他说对 Simon 对，然后完了之后他很生气，他很难过，然后就跟他老公吵架，然后出去找小鲜肉，他找小鲜肉，他回来故意气他老公，他老公不为所动，对卡尔，她老公不为所动，然后她很生气，她说你不生气吗？她说我为什么要生气啊？她说一句很伤人的话，她说什么来着？我忘了，但是说了很伤人的话，然后哎呀，等一下。然后完了之后那个男的就跟那个女的说有什么要重要的吗？他说我爱你，然后女的说不是我要的那种方式，永远都不是，然后就很难过的走掉了。我也觉得哇，怎么会有这样子的人啊。但是其实她跟老公还一直说，她说你为什么不能为我想一想，我为了完成跟你的那个承诺，我就是强迫自己不去找她所爱的那个男的或者怎么样，强迫了这么多年，就是这样。我当时很生气，我当时真的很生气，我说怎么会这样呀，我说怎么样，哦，还是您为我做了很多事情。但是我后来想一想，其实是这样子的，这个男的跟这个女的在一起的时候不知道自己是同性恋，这个男的跟这个女的在一起的时候不知道自己是同性恋，然后也跟这个女的就是说付出了承诺，我会跟你在一起，我会怎么样，然后完了之后在交往的过程中，结婚之后发现自己是同性恋，然后爱上了一个同男的，然后完了之后他很想跟这个男的走，但是他又觉得自己不能抛弃这个女的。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其实我又有一点点，你能懂吧？不是骗婚，是我明知道自己是同性恋我还要跟你结婚，这是骗婚。但是如果他结婚之前不知道自己是同性恋呢，这应该不算骗婚。哎，这个 Simon 太牛了，这个女人简直是绝了，即使这样还是对这个男的，但是后面他们说他们是亲情了，就不是爱情了，因为爱自己也有小鲜肉了嘛，然后他就帮这个男的找回了他的男同伴，
特别开心，那个凯尔看到他的男同伴来的那一刻，他开心的像个小女孩，他跳西装。你觉得这个粉色的好看还是这个白色的好看？粉色的会不会太 gay 啊？就是这样子。但是我觉得很难受的一点是，他最后得艾滋，就是查到自己得艾滋了嘛。可是他那么爱的这个男同伴去哪儿了呢？为什么他生命的最后，就是你要去约会的，会让你如此欢呼雀跃的这一个约会对象，在你生命的最后，没有陪在你身边呢？对吧？你一直说，我跟你在一起是我在忍耐我的真实的自己，什么什么什么，但为什么你生命的最后，还是需要你忍耐真实的你自己跟你在一起的我来陪伴你呢？没有说她男朋友的病的事情，反正我不知道是不是她选择或者怎么，反正就是这里，我看到这里我有一点不舒服。你们看过一部电影吗？叫《谁先爱上他的》，是台湾的一个片子，邱泽演的，也是同类型的片子。但是是一个家里一个老公好像是知道自己生病了，好像是，我不知道他是先认识谁的，反正他最后去结婚了，然后他发现自己生病了，发现自己生命没有多少时间了之后，就去找之前的那个男的，然后他之前那个男的就陪着他度过了生命的最后，然后为了治病借了很多很多的钱，所以他老公就把保险金额留给了这个男的，然后他的老婆就一直在找这个男的麻烦，然后让他的小孩就被他妈妈折磨得不行嘛，然后他就住在他的那个男的家里面。然后完了之后，反正完了之后就一开始一直举，就这个男的不知道他的保险在他的手里，然后有一天接到了保险公司电话才知道，哦，保险真的在他手里，但是他不要这个保险。结果后来才知道，其实是他为了给他治病，借了很多很多的钱，人家讨债的上把他的腿，哎呦，我看那一幕我都看不了，把他的腿都那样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就是这个，他都那样了，他都没有想要这笔保险金了，而且我当时那么爱你的时候，你说结婚就去结婚去了，你生命的最后你来找我，凭什么我就要陪你呀？对吧？凭什么我就要？但是我还是陪你度过了最后一段日子，你不舒服我也帮你。你病了我也就是我花钱我借钱给你治，你病得一塌糊涂了我还用摩托车载着你去学校见你的儿子，对吧？我觉得最让人觉得很难过的一个画面就是，他的老婆来这儿来，因为他的儿子住在那个小王家里面了嘛，然后他老婆过来打扫卫生的时候，他说：“你别动，别动我东西。”这本书是他最后翻到的这一页。哇，
那一下我都一下子绷不住，就哭得很那个，哭得很厉害。你看人都走了多久了呀，他还就是，我看这种题材好像挺多，不是，我只是看电影看的比较多而已。我们可以，哎，怎么会登那么久，微信都没有登上？得先登上微信啊！11点了，等一下 ，OK， 再过15分钟我就去翻牌，翻完牌我们再继续开。谢谢。386104，谢谢。我是不是很会讲故事？可谢谢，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谢谢。忘记了时间这回事，既然决定爱上，一次唱一辈子。衣服没有穿反、啊、我们穷人家穿的衣服就是这样子的，线头都在外面，这是潮流，这是时尚，懂吧？我看过多少电影，我其实一般看老电影看的比较多。我之前看了创建角色，我不是有吗？我的名字重复了，谁乌斯塔的？干杯！各种题材都会去看看，嗯，一般我看电影都是别人推给我的比较多，我自己去找的话一般都是找那种文艺片，然后老电影，就比如说假如爱有天意啊这种老电影，这种也是一般就是表演老师推给我们看的，一般都是那种过去的老电影。
假如有一天你不老吗？小姐，我本来想看，但是他们不让我看，他们觉得太那个了，不让我看。谁们就不说了吧。冲锋战士亚瑟一般负责对抗路，让我们向对抗路进军。谢谢坎桑阿米达。然后还有人说要跟我一起看，然后另一个人就说不要看，不要看，更不要跟别人一起看。但我没看过，我不知道是什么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要这样。尺度很大吗？无所谓啊，我们看电影一般只看艺术。你们不要说怪话啦。没有看过飞越疯人院。你们要看我玩王者荣耀吗？我先去翻个牌吧，怎么样？给我10分钟，我去翻个牌，翻完牌回来看。拜拜。